买房钱不够，加州州府来帮你凑。大家好，我是洛杉矶的地产经纪阿伦。零利息、零月供的房贷，你听说过吗？近日，加州州府就推出一项名为“加州全民梦想”的计划，为符合条件的购房者提供零利息、零月供的房贷。只要你身份符合条件，并且在3年之内没在加州买过房子，州府就可以为你提供20%的首付款。房子买到以后，如果你一直住着的话，这笔钱就可以一直不还，也不用付利息。如果以后你把房子卖了的时候，如果房子增值了，那么除了还本金，你要拿出房屋增值部分的20%作为利息。如果没有增值，那么只还本金就好了。这就相当于加州州府呢借钱给你买房，如果房屋增值了就还点利息，如果房屋没增值，一分钱的利息也不需要还，而且房屋不卖的话呢，连本金也不需要偿还。加州州府敢于推出这样的计划，足以表明州府对未来房价增值充满了信心。我估计在这个计划的推动之下，洛杉矶的房地产市场将很快迎来一波新的行情。想详细了解这个计划的朋友，就请留言或者私信给我吧。